我们上次刚刚讲到科技不等式嘛啊，赖伯君，我们讲到科技不等式的问题，然后这个部分这个第四题也是类似科技不等式的一个例题哈。x y 在这个直线上面，然后求 x 减1平方加 y 减2平方的最小值，然后 x y 要等于多少？我们上次在找的时候，我们跟各位讲说，其实我们就把那个系数取出来就好。你发现这有30加4y等于9，所以我取出的系数是3、4，还有多少 ？x 跟 y。好，所以我在取的时候，我找一个 A 向量，第一个当然就找 x 跟 y 了。那 B 向量我可能会找多少？3跟4。好，那这边你要特别留意一点哦。如果只有 x 跟 y 的话，我写出来应该是 a 绝对值平方是 x 平方加 y 平方，可是它要 x 减1平方加上 y 减2的平方。那这里就 x 平方跟 y 平方，可不可以配出这两个式子出来？不行。所以这时候我的 a 呢不再是单独的 x y， 我的 a 向量会写成 x 减1 y 减2。了解这意思吧？哈。也就是说，我原本这一项是平方，它是 x 平方，那就用 x；y 平方就用 y。可现在是整个括号，那我就把整个括号 x 减1取下来 ，y 减2怎样取下来？这样了解意思吧？哈。好，所以接下来我就用科技不等式的写法 ，a 绝对值平方乘以 b 绝对值平方大于等于 a 内积 b 的平方。好，那带进去 a 绝对值平方 x 减1的平方，好，乘以跟着哪加了哈？加上 y 减2的平方，这一项是 x 绝对值的平方。好，还要再乘以谁呢 ？b 绝对值的平方 ，b 是3次，所以是3的平方加上4的平方，括号大于等于2个内积。内积的话是 x 坐标相乘 ，y 坐标相乘，3乘以多少 ？x 减1，所以是34减3。4乘以 y 减2，4y 减8。括号的平方，好，所以这个是科技不等式的写法。一般来解这类题目的时候，第一步骤把 a 跟 b 向量找出来，第二步骤写出公式，第三步骤就是把公式一个一个带进去。好，那这个式子前面照写了啊 ，x 减1的平方加上 y 减2的平方。好，这个式子再乘以后面这一项3平方4平方刚等于25，我会大于等于。这一项哦，展开30加上4y 减掉11的平方。好，接下来我要写答案哈。x 减1的平方加上 y 减2的平方大于等于25一项过来，20除以25，分子多少？这个地方是30加4y，题目告诉我是9减11，就这样平方。好，所以最后答案写出来就是 x 减1的平方加上 y 减2的平方会大于等于25分之4。好，所以大于小于25分之4，所以它最小值多少？25分之4。好，所以我们可以讲 n 减1的平方加上 y 减2的平方，好，最小值。等于25分之4。好，我解出最小值25分之4之后，题目还有一个，他说最小值的时候 ，x 跟 y 等于多少？最小值等于25分之4，表示等号成立。等号成立的话，坐标会成比例，所以这时候接下来我就要令好 a 向量的 x 坐标比上 b 向量的 x 坐标会等于 y 减2比上4，令它等于一个常数。t， 那这时候 x 会等于 d 加 3t，y 可以写成2加 4t。好，我们把它带进哪里？对，带入 30加 4y 等于9。我的目的要找谁出来？找 t 出来哈，所以带进去3×4，所以是。x 是1加3，所以是3加 9t，4y 8加 16t 会等于9。好，这边直接找出 t 25分之负几
负二 ，t 等于25分之负2了。好，所以 x 会等于多少 ？s 等于1加 3t。1的话是25分之25，减掉25分之6，就是25分之19。然后你的 y 会等于2加 4t，2的话是25分之50，50减掉8，25分之42。所以这时候你就发现说，我的最小值是25分之4，而这个时候的 s 等于25分之19，y 等于25分之多少？是12。所以这个题目的整个解的步骤呢，也是跟我们上一次在上课时候跟各位讲一样。我利用分析不等式来解，那第一个步骤一定写出 A 向量跟 B 向量。那 A 向量、B 向量的取法，就像刚老师讲的，你把那个2引144的那个系数取出来。不过这个地方有一个变化，就是 s 跟 y 的部分呢，不是单独 s y， 而是 s 减1跟 y 减2。这个地方你要特别去留意。然后利用分析不等式把它展开，然后利用现有的值呢，这个是9号吧。利用现有的式子呢，把它找出最小值，找出最小值以后，令坐标成比例，等于一个常数 t， 然后再带进去我们要的这个2引144的方程式，最后找出 t 的值，然后再把 t 带回去 s 跟 y， 这是整个流程步骤。你把这个流程步骤记下来，你在解这类问题的时候，你再不至于说我不知道怎么下手。所以题目不管它怎么变化，我们能维持一贯的一个流程下来哈，你在解的过程里面至少有一个步骤可以追寻。好，那你把它补充一下。